你有没有觉得坐飞机的时候胸闷气短、口干舌燥？很有可能是因为高原反应造成的。在之前的课当中我们讲过，为了让乘客不缺氧，飞机会在飞行当中给座舱增压。但是座舱里的气压呀，并不会跟地面上一样，而是相当于海拔2-3千米这个高度的气压。那为什么不多充一点，跟地面气压一样，好让大家更舒服一些呢？这就要从金属的疲劳效应说起了。疲劳效应是材料在承受交变载荷时体现出来的一种现象，就好像我们要徒手掰断一根铁丝，我们可以去反复的弯折它，虽然每一次弯折的力都远小于它的极限应力，但是在随着很多次的弯折之后，它依然会断掉。这个就是金属的疲劳。疲劳效应啊，从微观上来讲是由裂纹的扩展造成的。一块材料由于它先天的缺陷或者后天的损伤，或多或少都会有裂纹存在。在承受外载荷的时候，这些裂纹的尖端会有应力集中现象，也就是说这个尖端的应力会非常大，所以这个裂纹就会进一步的增大一点。每承受一次载荷，裂纹就会扩大那么一点，这个就叫做裂纹扩展。随着裂纹的扩展，整个材料的强度会越来越低，最后就断掉了。也就是说，我承受的载荷也许并不大，但是如果次数多了，材料照样受不了。这有点类似于人的疲劳现象。比如说，我拿5公斤的哑铃可以做20个二头弯举，但是我拿10公斤的哑铃可能就只能做8个二头弯举了。也就是说，如果材料每一次承受的载荷比较大的话，那么它总共能够承受这样载荷的次数就会减小。那这玩意儿跟座舱增压有什么关系呢？飞机座舱增压给结构带来的载荷啊，是一个非常典型的交变载荷。你想啊，在地面上内外气压一致，这时候就是没有载荷的。但是飞到空中之后，机舱外气压低，机舱内气压高，这时候飞机结构就像一个吹起来的气球，有一个自内向外的载荷，每一次起落，这样的载荷就会循环一次，这样的载荷大了，裂纹就扩展得快，那么飞机的结构寿命自然就小了。所以啊，造飞机的人并不是那么实诚的把座舱里面的压力冲得跟地面上一样，而是让这个压力稍微小一点，仅仅相当于海拔2-3千米这样高度上的压力。这样的大气压啊，会让绝大部分人感觉不到有什么异样，最多就是点口干舌燥、胸闷气短，但是它能够减少给机身结构所带来的载荷，载荷小了，它能够承受这样载荷的次数就多了，那么飞机的寿命自然就上去。也就是说，减少座舱增压的压力是为了提升飞机结构寿命。但是有一款飞机呢，它不信邪，它做广告的时候就说啊，我们的飞机可以增压到海拔1000米的水平，也不用担心寿命降低。它是怎么做到的呢？关注我下期。